今天我们要干一件大事儿。这2天这个豪华玻璃大鸟笼已经做好了，玻璃窗口也已经都封上了。这个区域就是我们以后的互动区域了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些小补蛋全部的搬进新家。住进新家之前，我准备了几个小秋千，先给他们把这个光秃秃的树杈子装饰一下。树杈子下边我们铺设了猫砂，其他的区域就先让他们自由发挥吧。每天消毒的时候用水冲一下就可以了，尽量保持一种原生态的感觉。以后这些小家伙就要在这里上班了。刚刚到这么大的鸟笼子里边还不太适应，有些还不敢出这个小笼子，到处的张望和啃咬，还有一些一个劲儿的撞玻璃。随后我们再给玻璃上贴一些图案和做一些爬架，它们的适应能力很强，尤其是这么多只一起，只要有一只胆子大的，他们就会带领他们的小伙伴一起去探索新的环境。没一会儿就全部落到树杈子上休息了。不过还是会有个别警惕性比较高的，会趴在网上观察周围的环境。我还给他们准备了一盆洗澡水，让他们舒舒服服的洗个澡。最近我们的线下门店也准备开业了，这里不光可以跟这些小员工进行互动，还可以跟一些鸟友互相交流养鸟的经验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拉倒，别忘了点赞关注。